各位投资人，大家好，我是人研投顾分析师高志敏，在这边为各位做台股的投资分析。那首先我们看加权指数部分今天受到这个 MSCI 要在最后一盘调整权重的影响，以及下周开始这个个股的涨跌幅要开放，从原本的7% 提高到10% 的两个因素影响之下呢，买盘是有明显的缩手观望造成个股今天没有太积极的一个表现，所以连带指数都在平盘附近震荡。那直到午盘过后，一些担心下礼拜涨跌幅放宽到10%后，可能股价波动会变得更加剧烈的一个预期心理之下呢，个股的一个调节卖压是有开始涌现。造成很多个股都出现杀尾盘的情况。那当然，最后一盘又因为调整权重的关系，出现400多亿的大量，那造成今天成交量创下近1个月来的一个大量对成交金额来到1410亿元那就目前的一个均线来看的话呢，其实还是仍然维持多头排列，所以就台股的一个格局来讲的话，目前仍然是维持多头格局。另外，我们就成交量人来讲的话，其实近3个交易日也是逐日放量，但就市场会认为量变价行的一个逻辑之下呢，其实台股可能接下来是有机会向上反攻的。尤其目前这个加权指数的这个 KD 以及 MACD 都已经逐步翻正对于这个股价上攻的力量，当然会有一个比较大的推升的一个力道。另外，股王股后股价领先创高，当然对多头信心当然就会有比较大的一个提升效果。尤其我一直提到，先前股王冲3000元，股后冲2000元的之后，台股是攻上万点。这一波股王再创波段新高，来到3500元。那股后汉威科也冲到2500元的一个新高位置，当然隐含台股接下来有机会，除了再攻万点之外呢，有可能再往上，再进一步做的一个更高的一个高点来做一个挑战。所以就目前来讲的话，其实操作上还是可以偏多操作。这是股后汉威科的股价，我们可以发现，它在公布4月单月亏损之后呢，那股价在隔天还可以攻上涨停，显见目前的一个买气是十分的一个强劲，甚至近期昨天外资有出具一个卖出报告，但是股价仍然还可以维持在2400元之上，显见并没有因为出现杂音而引发非常大的一个恐慌性卖压。所以就目前来讲的话，股王股后仍然都是维持多头的一个趋势，而股价逐步转强呢，则是这个2317的鸿海。今天是MSCI 调整权重，其中调整增加比重最高的就是2317的鸿海，所以我们会发现它最后一盘有比较大的一个成交量。其实早盘在这个预期之下呢，股价已经领先来到波段新高最高点来到99.3元其实离100元已经非常的接近。那我们看它的一个技术面来讲的话，是等于是一个阶梯比一个阶梯高，它是走阶梯式上攻的一个情况。那如果我们稍后会看一下外资的一个买卖超，就会发现外资的买超力道是一波比一波大。那可想而知，接下来股价的攻击力道就会逐步转强。那当然，鸿海的转强将会带动整个鸿家军跟着出现比价效应，甚至整个攻势有机会扩散到它背后所隐含的瓶盖股，也或者是鸿海现在积极强攻的这个电动车的一个领域，会不会也有机会带动电动车的一个相关零组件厂出现一个比价效应？所以是可以留意
接下来整个电子的一个主攻指标可能会放在鸿海的身上。当鸿海转强，整个电子的攻击力道有机会跟着转强。那另外一个有利台股电子股转强的，则是费城半导体指数在周三有创下波段新高，昨天周四是有在往上垫高。这对于台股的半导体来讲，是会有一个比较大的一个激励效果，尤其是在现阶段相对淡季的时间之下，股价是领先创高。那可想而知，在第三季进入旺季之后，股价当然有机会再往上来做一个推升。尤其就费城半导体指数，它的一个各天均均线也将再次转为多头排列那或许有机会再往上推升指数来做一个上攻。那当然，以台湾电子股跟费城半导体联动性那么高来讲的话，或许6月份真的电子股是有比较亮眼的一个表现。那就这个三大法人买卖差来讲的话，今天是同步站在卖方。比较值得注意的是在外资的部分，因为台股这一次是被 MSCI 调降权重，照理讲今天外资会有比较大幅度的一个卖超，但是最终它只卖超了3亿元，那表示有新的买盘做一个承接，被动式基金做一个调节卖出的动作，但是主动式基金进场承接才会最后呈现只有卖超3亿元的情况。那当然，投资人今天可以去留意有哪些个股是被外资新进买盘做承接的，或许是6月份这个盘面主攻的一个焦点所在。那当然，就期货的部分，今天有在加码空单，但是目前的空单还没有超过1万口，一个比较明确的方向，所以就空单来解读的话，外资对台股未来短期是比较中性偏小空，并没有非常看得很空除非接下来空单再突破1万口，才会有比较大的压力，不然的话，目前的一个期货的一个部位并不会影响对市场的信心不会有太大的一个影响。因此，就目前的操作来讲的话，还是锁定外资买超的个股会是比较安全的一个操作标的那其中指标就会是2317的鸿海。刚刚有提到，随着股价一波比一波高，外资的买超力道也一波比一波强。那接下来第三季，鸿海也即将进入一个出货的一个旺季。那当然，在旺季效应带动之下呢，自然就会有更多的买盘来推升股价来向上。所以可预期，刚提到，不管是它背后隐含的鸿家军、苹果供应链，甚至是新的这个电动车相关零组件供应链，都有机会跟随鸿海的股价随之转强。那投资人是可以留意整个族群的一个表现。另外外资积极买超的呢，则是有新日新，这个新日新随着外资的一个买超力度持续增加，它股价是持续的往上攻，并没有出现太大的一个修正幅度显见这一波他们的股价可能是走一波到底的一个公式，除非见到外资的一个买盘缩减甚至转为卖超，不然的话，它股价都有机会持续攻高。另外，先前提到这个外资买盘新介入的这个3706的神达，也可以发现最近它的买盘力道是有持续增强，非常像刚刚3376新日新的一个情况先建立基本持股，随着股价走高，开始加大它的一个买超力度，随后股价一路走高。但
就神达来讲的话，是很有机会复制先前新日新的一个模式哦，所以我认为它接下来股价仍然还有非常大的一个上涨空间。如果以它的净值大概接近超过40元来看的话，股价当然是有机会往净值的一个价位做一个收敛。另外下周开始将会有这个 Computex 展开幕，不管是媒体或者是市场的焦点，当然会转向这些相关供应链，其中像接下来的新品都会有搭载这个泰维西的一个插槽，所以有支援泰维西的一个相关连接器厂就有机会是市场资金追逐的焦点。那其中像5457的宣德，在这个预期之下，股价有提早反应。那它另外一个题材则是母公司中国立讯提高对它的一个持股，当然将有利接下来它的一个订单稳定度，因为它提高到3成之后呢，等于控制权也随之提高，那当然也会呈现到母公司的一个财报。那当然在母以子贵之下呢，它的未来的订单稳定度是会逐步提高。但如果接下来立讯接到苹果的一个订单，势必会把部分的订单再转给宣德，他们未来股价或者是营运状况都会有一个联动的效果。另外，在脸部辨识的题材也是这一次这个 Computex 的一个重点，因为 Win10将会支援这个脸部辨识的一个功能，所以会发现其实最近入股脸部辨识的相关个股有出现一个飙涨。那相信在下周开幕之后呢，这个市场的焦点可能也会转向这些相关个股。那我们可以发现，就股价来讲的话，其实在前一波他们都有先做一波的一个涨升表态，但是因为离业绩实质贡献的时间点还有点远，所以股价有出现一波修正。那随着这一次展览的即将开幕，股价也重新转强。那相信在下周开幕之后呢，股价就有机会再放量上攻。届时可能就会有比较大的一个公司出现。另外一档也是脸部辨识相关的3455油田，一样在前一波3月底4月初股价有出现一波强涨，那一样后面都有出现一波修正，近期开始慢慢转强。目前是重新站回月线的一个位置已经类似就站都有一个位置，那接下来就是再补一根带量红 K， 就可以确定它是一个很明显的一个攻击讯号。当然，出现一个带量红 K 的时间点，将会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介入时点有兴趣的投资人可以留意何时股价有转强的一个情况。那以上是这边所做的分析，预祝投资人休假愉快，谢谢。本公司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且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